信不信由你，也由不得你不信。小伙子，我看你这印堂发黑，今日之内必有血光之灾呀、啊！真的，大师，大师，那怎么破？大师，你救救我！不急不急，我想想啊，就一百，今天你这个劫我帮你扛了，求大师救我！短，陈翔六点半。